中午12点了。其实我早上9点的时候就起床了。咳嗽的这几天，我其实每天的早上8、9点钟就醒了，因为那段时间是咳嗽最厉害的时间，我必须得坐起来，然后喝点水，吃点药，它就好一些。因为这几天老是咳嗽，所以我就很少说话，也没有拍视频，精神状态也不怎么好，脸色也不好，拍出来也很糟糕。但是我也不想断更好几天，所以今天还是跟大家说一下我这身体的状况吧。好多了，今天是第几天了？我是前天第1天去的医院，昨天下午第2天也去了，也挂了点滴。再来吊1天点滴吧。今天是下午来，好像没什么人了。上午排队缴费，哎呦，排的时间可长了。在乡镇呢，就是下午来医院，人就比较少，不用排队。我现在是要去输液，输液室肯定也没什么人了。今天我来找一个床位躺着了，这样子舒服多了。非常感谢朋友们对我的关心。我呢今天就好多了，虽然早上起来咳的还是挺厉害的，但是比前2天好多了。你看我昨天穿了多少衣服还觉得冷，穿了个外套风衣，然后外面还披了个披肩。我今天呢就没有觉得有一点冷了，但是我还是把披肩拿过来，因为我怕坐在这里输液会冷。现在还找到一个床位，还有被子，不会冷了。虽然说前几年考照问题我从来没有检测阳过，去年8月下旬在大理的时候，就是也是咳嗽了，感冒了，非常难受。但是那时候全国已经放开了，就是已经不再检测核酸了，所以呢我也没有去医院检测。那一次我也不知道自己是不是阳了，然后到今年也是这8月下旬又一次咽喉炎、咳嗽、感冒，还有点低烧。我也不知道是不是阳了，我刚才问了医生了，我说我这是不是新冠了？医生说现在没有去做核酸检测，不敢说我这是不是新冠，只能去做了，有报告出来，上面说的是新冠才是新冠。医生还说的这个气管炎的症状也是这样的，他说并不一定是新冠才是这样的。所以我觉得应该不是阳了。其实我为什么敢确定我去年不是阳呢？因为那时候我女儿从南宁过来大理看我，那段时间我一直跟她住在一起。如果是我阳的话，她也会被传染的，但是她没有什么问题的。所以去年我没有阳，我觉得这一次应该也不是阳。除了每天挂点滴之外呢，医生还给我开了一点药，一种是莲花清瘟颗粒，这个挺好的，但是有点苦，一喝了之后喉咙很舒服。另外开的一种就是枇杷露了，枇杷露都没有这个见效。挂的点滴主要就是消炎嘛，然后再配合他开的药，
其实还是渴得挺厉害的，但是我自己喝了很多这种茶，每次喝了之后呢也没那么渴。还有一个很简单的办法，我喝了之后呢真的好了很多。虽然我现在说一下话就想渴但是前几天你们不知道我有多严重，渴到我这胸口很疼很疼的，我很害怕一咳起来好疼哦，我都是憋住忍住尽量不渴的。但是今天的确好了很多，就是说话的时候就会容易渴。平常如果你不说话也不怎么走动，它不渴的。如果朋友们有咳嗽的，一定要相信一个最土最简单的方子哦，就是这个我买了这个梨。我本来买呢是说新鲜吃的，因为我现在咳嗽，我发现一点点酸的辣的东西都不能吃，甚至橘子、芒果这些带酸味的水果我都不能吃，只要吃了一点点就渴得非常厉害。所以呢我就觉得梨肯定是可以吃，是吧？我平常很少吃梨，我不怎么爱吃，但是这一次买了这5个梨，哎呀好有效哦。我不是生吃的，我每一个都是削了皮，然后切成块状，放到碗里面，再放到锅里面去蒸个10几分钟再拿出来。我是放到高压锅里面蒸的，拿出来之后呢就喝那个水，喝完了连这个雪梨这个渣也吃了。一吃完了之后呢，这个喉咙很顺畅很舒服，我就觉得我这咳嗽好那么快啊，这个的功劳很大，所以我今天又去买了好几个。已经好几天没有下雨了，我这些花全部都淋了。哎呀，我这玫瑰终于开花了。这紫苏我想多摘几颗，所以我把它的枝条剪了，放在这呢，让它先生根，泡在水里面。你看我这个空心菜是前些日子买来吃的空心菜梗，我丢在里面它发芽了，可以拿去种了。这空心菜等到这个紫苏也活起来，我也一起拿去种。这个绣球花啊，我实在不懂得要怎么种。你看它的叶子自己会这样子的，可能不宜暴晒吧。我发现了好多这些苗苗全都是之前掉的那些番茄，在这里自己长出来番茄苗了。你看刚开始小的时候我分辨不出来，不知道是什么苗呢。这些也是番茄苗，这些好多呀。这一颗和这几颗是我新买的番茄苗，网上买的，那里还种了几颗都没活。我早知道它自己会长这么多番茄苗出来，我就不用买这些了，买回来还很难成活嘞。这阳光太强烈了，有点头晕，我回去吧。这一颗是芍药。有几颗芽了，已经在快递店里面好多天了。我前天拿回来的，不知道这些芽还能不能活。我已经泡水了。这是一位邻居买的，然后他已经回去了，就是回家了。他也在这里买了房子，然后他让我去领的。
这位邻居我们还没有见过面哦，他是在网上看到我的视频了，知道我们是邻居，我也不知道他的房子在哪哦。然后他私信我让我去领的，镰刀早就到了。我还挺喜欢这把刀的，但是这里还得拧一个钉子啊，拧完了之后它就比较牢固了。我感觉很好砍哎，真的随手一甩，哇，那些草啊什么都断了。这个挺喜欢的。这就是我这里的防身武器，我还会再买2把。